美国民主党的拜登早前就宣布胜出总统大选，他将会是美国第46任总统。近年中美关系紧张，很多人都关心拜登上场之后美国外交政策会怎样改变。有人就会觉得拜登会和中国搞好关系，但同时亦都有人批评拜登亲中。战略研究学者袁尼昌就说，形容拜登亲中的讲法比较武断。其实很多人心目中是想连美国都是不跟规矩这样去打压中国，但这个是每一个国际的常规，那就很成疑问。所以即使拜登说、要中国守规矩的、守规则的，但很多人都会不赞同，因为他会觉得对付中国是要用一些超規則的嘢去做嘅，咁所以特朗普先至係佢哋杯茶。佢就話：拜登作為民主黨人，都會長期關注人權。不嬲舊時其實都唔係軟弱嘅，不過舊時人權派你覺得佢冇乜實際嘅行動改變到中國啫嘛。但你話特朗普係咪又係改變到中國嘅行為？又唔係。而拜登就多次強調上任後會團結盟友。袁尼昌就觉得这样的做法对中国反而有更大的阻吓力。如果美国可以团结他的盟友，虽然这个可能要少少要少时间，但始终是会对、中国构成一个很大的阻吓性、因为之前、美国即是美国譬如同欧洲本身可能不是很咬完，令到中国都可以乘虚而入，但现在我们期望的如果美国重建回那个同盟的體系，不單止一個跨大西洋的同盟，還是它跟亞洲的 跨太平洋都是一個同盟。如果所有這些國家都是 跟中國是講、規矩的、講 rules 的， 那中國其實 就很難就範。拜登強調會令中國遵守國際規則，袁尼昌就說他不會好像特朗普那樣亂禁出招。他只是想中國是遵守翻規矩啫，即係佢之前都有講過，習近平係一個執，係一個惡棍。但惡棍咁佢嘅定義就係你唔守規矩，即係你唔守國際間嘅，即係或者一種係咯共識性嘅規矩，咁就係咁樣。咁其次就係、拜登作為佢自己，同埋佢今次選舉都有好多次提到，就係話佢覺得即係競爭就係競爭啦，即大家是竞争对手是没问题的，但是如果你是当人家 是敌人，是 enemy， 那其实 就这个不会是他的取态。那这两方面你都会见到，即使拜登就算我们可以想象到他，即使他有真的很硬，但他都会跟随这两个 大原则，即是做回应当外交做的东西，而不是好像特朗普式的力强硬之余就用很多不同的非传统的手段。